家好，我是何丽。我们这边昨天初中和那个高中已经开始去上课了，那小学还有幼儿园，暂时还没有开学，应该到下个星期一吧。这几天呢，孩子待在家里面，也没有出去，早晚呢都带到下面去玩一玩。今天呢，宝宝带你上河边去看船吧。行。行啊。走，船游去。准备出发喽，暖和吧？走。已经到河边了，这来爬，别动哈，都让爬看。这船装的钢材。这船大，这船得3000吨左右。前面那条船也就是1000吨这样。这条装煤炭的这条船的吨位和我卖的那条船吨位差不多大，1300-400吨。这条船装的全部都是大石头，装这个东西上船。哎呦，超船的，过桥就开始超船了。过了桥就开始超船，那个装那个大石头这条船装的那个载有点大，开不动。然后旁边的这条煤炭船呢快一点，没装足载。这边又过来一条，也是装煤炭的。像这条船，还有超船的那条船，还有刚才第一条。我说我原先那条船差不多大吨位的那条船，这3条船应该都是一起的，装煤炭的嘛，基本上都2-3条在一起走，有的时候发货呢都是2-3条一起发。这一带呢，你看这个航道也比较宽，水位呢也比较深。所以说超船啊，好超一点。马上后面这一条也准备追着前面那条装大石头的那条船了。货一装的多，船就开不动。在这边看了有半个多小时，这来了一条大石拖。这大石拖是一艘大型船头，你看双层的大型船头，拖着4条大型的正在拨船。这一条拨船得2000多吨，大石拖4条得8000多吨，将近9000吨。
这大型驳船，大家看一下，最后面那个铁房子就是船上的人生活区域。这船头呢，大家看一下，这个是锚，大家看到没有？双锚。这后面这条重载船准备在桥区追越这个大斯托的，已经上来了。你看这个追越。两条船越来越近了，有点泛细了已经。哎呦，你看那个船尾，单机船的船尾和船头的船尾一直在泛细，离得越来越近，越来越近，马上快要吸到一起了。这大概还有1米2米的距离。现在刚刚追到52档，他到那个前面铁路桥那里，反正追越追的怪紧张，现在是。有朋友好说，在过桥的时候不能追越，其实就是有这个规定。但是这个公路桥的桥底呢，桥梁比较宽嘛，这个公路桥的桥梁比较宽，两边那个桥墩，但是到前面铁路桥那里是不能追越了，只能跟在船队后面走。铁路桥那边两条船，就是上水船和下水船，空船还可以交汇，两条重船交汇就有点麻烦，别说追越了，根本都是不敢追越的。所以说这个在桥区追越呢，也是看着桥的宽度而定的。现在这条船刚刚追到第2档了，前2档了。反正到前面铁路桥那边吧，能追过去。好啦，回去吧。回去啊！我们现在准备回去了。过来，别跑。今天这期视频呢，就给大家分享到这。有喜欢的可以转发加关注，也可以点赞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